持一米距离。核酸检测报告，请在自主机自行持卡打印。报告打印完毕后，请在5至10号人工窗口打印收。请在5至10号人工。快了。我是新华社记者杨之，我现在呢在河北省石家庄市的新华区的某个社区呢，在现场实地的走访。那么现在大家可以看到我的手机呢，现在已经是凌晨的1点18分。那么现在气温呢显示是零下8度。今天呢我们也是在这个部分小区呢也是进行了一个走访，同时呢也是看一下那么在一线的这些工作人员他们的一个工作状态。小区呢，现在根据疫情的需要嘛，现在进行的步骤一般有查的出入人员的戴口罩，然后测温，然后一个得进行扫码工作，然后主要是对高风险地区的返实人员进行登记。我们这个社区的工作呢，分4班倒，每天在这个小区主要的出口。进行执行这个疫情防控的工作。我们现在就是把小区的另一个出口已经封闭，进行封闭式的管理，出入登记，包括这个人员的佩戴口罩啊，日常执行吧。工作人员的防护措施呢也比较简单，但是我们能想到的我们都想到了，一个是按时发放口罩。再有一个，我们白天出入人多的时候，每个这个防疫工作者都发了一个护目镜，还有这个一次性手套。我们小区呢，也进行了一些消杀工作，比如说环境，包括我们这个电梯的按钮和电梯内，包括一些扶手，再有一个包括我们这个小区的出入。我们铺上这个红地毯呢，就是让每个出入的老百姓，地下走的每个人都能从这个红地毯上，我们上面喷洒了消毒液，脚底板进行消毒，包括我们这个汽车通过的通道也铺上红地毯，就进来的车辆都要进这个汽车这个轮胎进行消毒，然后我们有75度的。医用酒精对汽车内进行喷洒，进入小区的一些包裹、快件、邮递的这些东西，我们要用75度的酒精对这些包裹进行消杀。一会儿